美女，哎，哥哥想买啥子花哦？我不买，你不买花来咋子的？你能不能给我拿100块钱？我给你拿100块钱。啊我没听懂啥意思。就是你给我拿100，我去钓鱼。意思是哥哥最近遇到啥困难啦？还是说钓鱼没得钱哦？我什么遇到困难，什么没有钱，就是你给我拿100钓鱼，钓完鱼之后我拿到你门口来卖，这个卖的钱咱俩分。我不是说要钱啊，我的意思是看上你这个摊位了，然后你给我投点资，就这个意思。钓鱼，我们家一直都卖这些花花草草，哥哥也看到了，没卖过鱼，这个效果咋样？稳不稳当？没有，你钓的多，然后再卖的便宜，它就好卖。我钓很多鱼的，我给你看。我看，这你最多就钓个10来斤，不得了了。我跟你讲哈，我钓的多的时候要钓100-200斤，钓的少的话都是几十斤。这个是视频，你可以看。哎，看了还是有点样子。是吧？对。就当交个朋友嘛。你刚才说你要好多来着？要100，你200也可以。那我先转100给你，我们先试下水，要不要得？也行嘛。好，那我就先给你转个100，你把你手机码打开就是了。你不怕我跑路啊？要不加个联系方式？哎，不用，100块钱不多不少的。下次你赚了钱了，多来我们花店买点花，要不要得？这个没问题。好。要不加个联系方式嘛？万一跑了呢？我相信你，看了就是个老实人，不得的。那行吧，行吧。到了没？到了。好，100。好，到了。明天你们这里人啥时候最多？我们这儿你都看到对面是个市场，跟早市的时候人最多，就9、10点钟嘛，8点过也行。那行，那我就明天早一点，8、9点钟找你，然后我这会儿就去钓。我来了要让我摆哈。那肯定，今天都说好了。好，行。那你明天也是来哦。来。好，拜拜。那个你是老板？哎，我是老板。这个钓鱼咋收费的？1个小时50块钱。50块钱1个小时？对的。有什么鱼？草鱼、鲫鱼，还有鲢鳙。还有什么鱼？啥子鱼都有。什么鱼多？鲫鱼多些。鲫鱼大不大？鲫鱼半斤左右嘛。半斤左右？对的。有没有比半斤大一点的？要看你运气嘛，反正这儿谈。看运气啊？对啊。钓2个小时行不行？可以，也可以。都可以吗？对。我试一下，这个便宜。好，要的。就是这个鱼钓起来拿走可以不？也可以拿走，可以拿走。到这哈，100块钱。好，要的。我准备好了，你再记时间。好。好。鲫鱼好办哈，2个小时我们就强攻，直接开散炮，1包鲫鱼泡，鲫素哈加10毫升，鲫鱼酒来个5、6毫升。我们强攻的话就把散炮开干一点，0.4的水，快速的把它搅拌均匀。搅匀之后哈，把这个快锯来一点，这个味道大，来鱼块，我们只有2个小时时间，然后把它一拌啊。饵料就很简单哈，把这个散炮分1份、2份、3份，把这个水解拉加个0.8份，把它拌匀，然后再往里面加一点点水，把它开成这种有点软的这种感觉，待会儿一醒就是一头非常漂亮的拉饵。兄弟们哈，接到现煮，咱们主线用的是1.5，子线是0.8，主钓鲫鱼哈，浮漂用的是灵动，直接漏浮，这个水特别深，根本就找不到底，我就钓个1漂半升，要么就日瓦，2个小时就100块钱，要么2个小时我就要干几十斤，直接带着泡哈，抽频率，就这样子，来啦，兄弟们哈，鲫鱼。看着这个漂子往后拖，来了！哎，这第一条大板子还可以啊，兄弟们！哦，这鲫鱼太漂亮了，装起来！我们100块钱就搞个30、40条就够了。哎，下户。来了，这不是大板鸡是啥？哎呀，这条比较小，这条没有刚才那2条大。来，这啥子？哦，鲫鱼。来了，开心，好兄弟们，切，漂亮。
这个拔掐不拔掐？来嘛！哦。来嘛！打，起飞啊！老板，你都不喂鱼啊？来嘛！我漂亮！哎，这啥子？我草鱼，把它溜过来就行了。哎呀，不要钻下去哈！进来！哎，漂亮！这个安逸哈，这个有2-3斤，3斤。哎，来嘛！哎呀，这个垃圾太多了。来啦！起飞！好，兄弟们哈，时间也差不多了，咱们就不钓了。今天大几10条鲫鱼就给了100块钱，应该能卖个200-300。咱们现在就收竿啊，把鱼一装，卖鱼。我跟你说，今天那个老板娘好看得很。哦呦，老板娘，那个，你看哈，这就是你投资的100块钱。挣这么多鱼啊！哎呀，你放心嘛，肯定是有的挣的哈。我给你看一眼喽。就摆在这里门口没事噻。没得事。草鱼卖好多吗？草鱼卖5块。啊？草鱼卖5块。10块嘛，10块我买。不，我这个是底价啊，我这是钓的鱼，不要跟我讲价。你是买什么鱼？草鱼我草鱼。你牵口袋，我给你抓。我只有2条，只钓了2条草鱼。没有，只有2条草鱼，草鱼卖5块。12块钱这条，你来收钱。全部是鲫鱼，我们自己钓的，昨天钓的，因为在鱼库里面装。你仔细看一下这个鱼的颜色是不是泛黄？你买的鱼是不是泛黑？6块钱一斤。你仔细看这个鱼是不是泛黄的？马上，你们来牵口袋，我来给你们抓吗？你牵口袋，我来给你抓。来，你牵口袋，我来给你抓。你要大点小一点。好，我给你称一下。来，我称一下，好。15块钱。好，15块。这2条行不行嘛？长得又比较匀称。来嘛。好，够不够？好。啊。你要我就再给你装1条。我给你装加1条。这条。有大有小。6块，我们自己钓的。13块4，给13块钱，13元。这条我送给你，你称其他的，这条我送给你。那我就送你了，我送你了。好，那11块，这收钱，没准。来，我给你称。8块钱，你给他，钱给他。哎，不要抢，没有2条了。哎。来吧，你把口袋牵上吧。没有，他捡的，6元，9块8，9块钱。来呀，刚刚那个。啊，9块钱。好，你们装好了过来称。8块2，8块钱。这个给3块。3块吧。哦，3块。哦，我称了。来，称了没？好，这个是谁的吗？这个还没称的。这个是谁的？来。10元钱，10块02毛，给10块钱就行了，姐，送你了。你拿回去喂猫嘛，你就送你了。我钓得到才来，我又不是专业卖鱼的。好了，别喂了啊，没有了。咋样嘛？哎，这个熊一会儿就卖完了。我们现在去数钱嘛。好。现在我们来分钱。我看一下这里多少钱啊？20、40、60、80、100、120、142。手机上多少钱？我手机上收了好多。哎，我手机上都收了157。
157加142，299，对，调费给了100，还是赚了有100。就199。对，就是你掏的100块钱，就是利润就全部都是你的，这个钱我就给你，说给你分钱。哎，这样子嘛哥，你今天辛苦一下午，昨天又去钓鱼，分60块钱你看对不对行？你掏的钱啊，要给你。你那么辛苦，最近天气那么大，来拿到。我就相当于买饮料了，行不行？好，那你下次再想钓鱼，再想在这儿来的时候，你就提前跟我俩联系哇。这个没问题。如果我想如果我想吃饭看电影，行不行？这给你个联系再说。好吗？好，兄弟们好。